我要是早点认识你们就好了。我其实觉得这次就是录综艺之后，感觉就是真的很不一样，就觉得首先就是整个氛围就特别的温馨，然后呢就是你看我现在从第一期然后到现在就是现在是不是成长了很多，幽默大师，绝对的幽默担当我们真正搞笑的人自愧不如真的自愧不如然后是真的是在这个就是青春环游记里边真的是很找到了自己，就很开心的破开心里的一个劲儿，我能看得宝贝能看得出来啊。对，而且其实我觉得是什么样的，就是和很多朋友可以玩不同的游戏，平时生活中，因为生活中对于我们而言会有一些限制，就是可能你要去一些地方真的会很不方便，然后你要做什么事儿，就是可能在综艺里边就是有不同的快乐去填补你那些地方啊，我就觉得是很不一样的。如果我有个兄弟姐妹就好了。哎，比如说我工作时候忙，后来有个兄弟姐妹啊，就可以去照顾家里，陪。对，是，就是。因为，哎呀，因为那天杨洋。我就是我们就是像沈阳刚来嘛，因为他就很像天宇，就是不怎么说话，然后就是玩发手机，我们在吃饭的时候他也发手机，然后那天是因为有卧底，然后杨迪就看他说你在给谁发信息，给吴总发信息，其实后来我们一看嘛，他就说他其实在一点点就是给拍菜啊，说给他妈发呀什么的，因为常年在外面工作嘛，然后那天我就给杨洋发了好多的我们拍的平时的小视频，我说这里面都有你儿子，我说你把这个发给他，哎呀天哪，软肋，我跟你说杨洋家人是软肋，这个对，杨洋每天都会给家里拍菜，我还误会他以为用拍我们把我们发展成下线，对，我也以为他要拍我们我们发展成下线，结果就是让他招工，他说没有，我给我妈在发，我今天中午吃的是什么，哎呀。好幸福，哎，是幸福的事儿，真的是幸福，幸福，软肋，软肋。你看上期我在沈阳那录音，我也是不涉及到家人的，那个是控制不住的，那个你怎么坚强也是控制不住的，是。宝哥说一个吗？宝哥今天不聊，宝哥今天我真的是抱着一颗想看大家聊的一颗心来的。哥在家不一歇了很多年吗？我看到杨迪，看到我妹妹，看到他们几个玩可开心的时候，我说我更多的时候是开心，我都真怕大家不相信。因为我真的是每天我哈哈的呀，你知道我听宝哥说妹妹我真喜欢这节目，就说了多少次了吗？我很开心，因为这么多年我在家待着也好什么也好，我总有一个人生一个沉淀期，当我沉淀完以后，我既然能走出来这颗心，我一定做好准备才走出来。我面对每个人我都会说这个团队真的是很让我感动，真很有爱，我就希望人和人之间就是这样的，打破那些没有必要的繁琐的这颗真的好，因为哇好开心，宝哥开心就好，生日快乐，来吧宝哥，生日快乐，生日快乐，你快好好 OK 天宇也是很少参加综艺啊，对，尤其这两年我就参加的更少了，因为前两年我爸过世，所以我有一段时间状态不太好，如果我当时没有那么想吃那块巧克力，或许我就是一个有妈妈的孩子，因为我记得我特别小的时候，我大概是4岁吧还是5岁的时候，他就给了我的钱，然后让我去买给他买安眠药，那我就买了，
然后他就说让我剩下的钱去买一盒巧克力。我特别想以轻松的方式说出来，然后他当时也有带着我一块儿，哇！哎呦我的天！但是我活过来了。我感觉好像都是小说里的情节一样，就这种事情，有很多事情总感觉你离他很远，可是就很近。对，所以当你一说的时候，我傻掉了是吗？其实因为妈妈已经过世了，就是事情的真相到底是什么样，只有活着的人告诉你，那不见得是真相的全部。而且你能活过来，可能也是他并不想真的让你走。对，是的。我觉得啊，妈妈可能是舍不得让你一个人，对他。他怕你一个留下你一个人，你也会很难。对。要是就是我们轻松环游记吧，也不会就很那什么。那如果私下里就是要需要我们这个聊聊天什么的，我不是说要怎么样，但我就是说。我也没有什么那么多不堪的往事，我也不怕别人提及我的家，就是我也在其他的节目有讲过，我的意思就是说，可能小的时候就是太想吃那个巧克力了，可能对我的诱惑太大了。那个时候没有分辨力的，没有分辨力。Fine， 我结束了。对不起，为什么别人讲完了都那样，然后我讲。最孤独的少年，露出最幸福的欢颜，坚持要用一生的体贴说一份感谢。我特别，我是经理，所以我们才要更好的活着，来吧，来吧。分身打造温暖的世界。许的愿，帮你去实现，想象不行。你们是太了解马天宇，你可能觉得我平时没有跟你聊天，但是你刚出道的时候就遇到过我，15年前。对对对对对。我身边所有见过你的人，全都在说你的好话，因为他们说马天宇就是一个从来不会真的跟人去较真生气的暖弟弟。他看所有的事情待人接物，他非常的细致。但是你那个时候跟现在是有区别的。对。后来我又听到大家讨论你的时候，是对你有了更不一样的改观。有一天我就听别人说，哎，马天宇想得可明白了，这两年他也不是说努力的一定要去干活要去曝光，他就在过他自己想要的平静生活，就好像看淡了很多的事情，很多都不在乎。今天跟他聊的时候，这两天好，我11点就睡了，我很早就起了，我就更加印证了就是我听到的马天宇的成长。我们两个会有一些地方是原生家庭的那种痛，所以你讲出来的，你4岁的事情，你还是会哭，就是这种东西，我们俩是有共鸣的。如果我是一个感性多一点的人就好了，因为我是一个非常理性的人。我生活中从来不哭，我连分手谈恋爱都从来没有哭。我这几天才醒悟过来的是，如果他那个时候跟我说分手，我能挽留就好了。我几年前男朋友相处了几年，我自己的确觉得算是灵魂伴侣，就挺好的。然后隔了2、3年、3、4年时间，慢慢我们的感情会淡一点，我也觉得像是老夫老妻之间的那种，就是平淡如水。就是那种相安无事的感觉，直到有一天我去出差的时候，我突然接到一个电话，跟我电话分手。我第一反应肯定不是他要跟我分手，因为他那么爱我，我好笃定啊。
我只是想说，如果分手的话，我只要确定这个男人是不是真心要跟我分手，如果是的话，就放他走就好了嘛，就体面嘛。我心里有种想法是，分手就分手吧，嗯，我一定能找到下一个更好，我还彼此有一个机会，我能看到整片森林。而事实就是，当我们真的分手了之后，一个月他就有了新的恋情，而我直到现在还单身。我想说的就是，不管男生女生，你不要轻易的开始一段爱情，也不要轻易的去放弃一段感情。你还要相信老天给的有一东西，还是叫缘分的，还是叫缘分的。真的不要在这个上执着啊，哥相信哥的，就是物来顺应。对，物来顺应。对。真的很感动啊，大家今天分享了自己的故事。今天世界币我们就不分了，我们也非常有感触。其实我们每一个人都应该好好的活在当下，珍惜当下的每一个时刻。今晚希望大家好好休息。春游家族，啥都不妥。